你过头就是这样过来找的嘛。这个冬瓜表皮有毛毛，要锯手量，我们拿个纸盖到。吃这一节就够了。秋天呢，我们要吃冬瓜，具体为什么呢？因为冬瓜比较便宜。洗净的冬瓜，先把它切成小一点的丁。这里呢，我们还准备了一块五花肉，把它切成小一点的丁。再准备一点姜、葱、蒜、八瓜大料。准备工作已经全部做好了，休息10分钟。我先吃一个杆子，现在的杆子3.5块一斤，我来告一下酸不酸。这个杆子明天的哈，值得到3.5块一斤，是外地过来的，不是我们本地的杆子。锅内下入一点点油，然后下入五花肉煸炒一下。这个五花肉熬出了非常多的油哈，我们拿个碗把它舀起来。然后把冬瓜和小料一起放进去煸一下，来上2滴酱油，加入水，调味盐、耗子油、生抽酱油，烧开过后转中火，先给它烧过6分钟。冬瓜的时间已经烧得差不多了，再给它加入一把粉条进去。这个粉条是我们没有提前泡的哈，这种红薯粉条的话，我觉得这样子直接煮更好吃，比提前泡过的。转小火，再给它煮个5分钟的时间，把粉条煮熟，并且把这个汤汁收来刚刚好。冬瓜和粉条都已经烧来差不多了，最后来上一点谷氨酸钠，火转火转的，我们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再撒上一点正直的葱花，善良的元须，美味继承。今天的冬瓜炖粉条就已经做好了，不仅简单，它还非常的下饭。喜欢的点赞，不喜欢的免费看完就解散。最后呢，还是我来给大家赏一下，这冬瓜反正烧趴了嘞。好安逸哦。确实是非常的巴适哈。冬瓜趴烂，这个肉吃起来是非常的鲜香，这个粉条就是喝起来很安逸的那种感觉。总之来说的话，这道菜的话是一道比较简单下饭的好菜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是想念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